今天咱们来唠个超恐怖的韩国电影，也是2025年最新的恐怖片《噪声》。影片以一对姐妹的生活为线索，她们以为搬到新家是幸福的开始，却不想一场噩梦正悄然逼近，折磨身心的同时，更让你的精神濒临崩溃。好了，咱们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车。故事的开始是一个男人忍受不了楼上的噪音，拎着个刀就打算找人拼命。由于不确定是哪家，他只能挨个砸门，然而并没有人回应。气愤的他刚想往回走，就看到楼道窗户上飘着一颗人头，还不等他仔细看，突然传来一阵刺耳的噪音。噪音结束后，人头不见了。男人刚想松口气儿，一个阿飘出现在眼前，把他吓得屁滚尿流的往前跑，最后慌不择路，从窗户上掉下去摔死了。就因为这起坠楼案件，大家都在传说小区里闹鬼。不过周英姐妹俩却不在乎，她们毫不畏惧地搬了进来。但是这里离周英工作的地方比较远，所以她平时住在宿舍里，姐妹俩也没怎么联系。然而妹妹周希自从住在这里，每天都被楼上的噪音困扰，于是她准备了个录像机，打算拍下证据。这天她刚把录像机拿起来，就听到了一阵磨牙的声音。下一秒，门铃突然响起。就在周希放下录像机，把听筒接起来的时候，他的神情变得特别震惊。也是从这天开始，周希就消失了，没有人知道他去了哪里。而还在工厂打螺丝的周英接到了警察的电话，这才知道妹妹已经4天没去上班了。于是他急忙回到了家，进屋才发现客厅里是乱七八糟的，卧室里的衣服也被扔得到处都是。要知道妹妹平时那是最爱干净的人呐。周英给妹妹打去了电话，语音提示对方已经关机了。这时候他想起了周希的话，说楼上特别吵，就是故意在找茬。可是由于周英有听力障碍，当时并没有听到，所以没把他的话放在心上。现在看来，整个房间的确透露着不对劲儿的气息。晚上，周希终于找到了妹妹的手机，不过已经没电，自动关机了。就在他找到充电器的同时，发现地板已经开始发霉了。按理说只是4天没住人，不可能变成这样的呀。周英正疑惑呢，就听到楼上传来巨大的脚步声，就好像是从卧室走到客厅一样。紧接着门铃响了，不过当他打开门，只看到远处有一个黑色的影子，吓得他是赶紧关上了门。隔天一早，周英来到了门卫，想问问门卫大爷有没有什么线索。大爷表示他也不太了解，还说他们住的604实在是太邪门。这话让周英很奇怪，刚想再仔细问问，就被突然进来的人打断了，这事儿也就这么过去了。时间很快来到了晚上，周英终于解开了妹妹的手机，发现里面有很多的录音，其中有她的叫骂声，还有一个诡异的哭声。周英被这突如其来的说话声吓了一跳，同时门铃又响了，听上去像是妹妹的声音。他高兴坏了，可就在他跑过去开门的时候，门外变成了诡异的笑声，紧接着就传来一阵磨牙的声音，然后就是刺耳的噪音，震得周英是惊声尖叫啊！就这样，他被吓醒了，原来刚刚都是在做梦。过了一会儿，妹妹的男朋友基恩找了过来，他好几天联系不上周希，所以过来看看是咋回事。周英把事情经过和基恩说了一下，俩人就来到了物业。他想知道自己住的604之前发生过啥事儿。物业的工作人员也知道这事儿瞒不住，就说了实话。原来在几个月前，604搬过来一个女孩，女孩自从搬过来就一直说房间里很吵，还说自己遇到了鬼，整个人精神都变得很不正常。但是突然有一天，604变得出奇的安静。就在大家以为可以好好的过消停日子的时候，里边传出了一股腐烂的臭味儿。原来女孩不堪其扰，上吊自杀了。当周英听说对方是在客厅上吊的时候，想着自己经常坐在那里吃饭，头顶上吊着一具死尸，他顿时感觉一阵恶寒啊。从物业回来，基恩决定打算印一些寻人启事，而周英也准备再给警察打电话问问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新的线索。警察表示，他们查了小区附近的监控录像，并没有发现周希的身影，说明人可能还在小区里。但是现在也只是怀疑，所以他们也没办法挨家的搜查。周英知道警察靠不住了，就自己去楼下贴寻人启事。
正好碰到楼上804的住户李女士。李女士对妹妹的失踪很关心，还让她没事的时候可以去找自己聊天。晚上回到家，周英在洗漱的时候似乎听到下水道里有妹妹说话的声音，这让他有些怀疑周希是不是被楼下的人给绑架了呀。正寻思呢，就听到门外有按密码的声音，紧接着门锁被打开了，原来是妹妹回来了。妹妹对姐姐的关心满不在乎，说以前你都不管我，现在才来关心，是不是太晚了呀？说完他就回屋了，还随手关上了房门。周英在门外想了半天，决定找妹妹好好谈谈，可他惊讶地发现卧室里压根儿就没有人啊！一回头发现他在客厅上上吊了，这可把他给吓坏了。就这样，周英一着急他又醒了，原来这又是一场梦啊！醒来的他打算给自己做点吃的，突然发现阳台的门后边有一个黑影，这黑影慢慢的靠近，伸出了长长的指甲，想要将门打开。周英被吓得是连连后退啊，刚想要开门逃走，却不想身后突然一个大力猛地推门，把他吓一跳的同时，黑影也不见了。周英为了搞清楚这到底是咋回事，从厨房拿了把刀就冲进了阳台，却并没有发现人影。同样门外也什么都没有，他悬着的心终于落地了，但也有些怀疑小区可能是真的闹鬼啊。隔天一早，他正好碰到了之前联系的警察，就想让对方帮自己找找妹妹，查一查小区所有的住户。这话被旁边的社区主任听到了，主任对他的做法很不赞同，说他就是没事找事儿，还跟别人吐槽说怎么和704的疯女人一样呢？这话让周英很奇怪呀，但他也知道对方肯定是不会和自己说的，于是他来到了804，找到了李女士，想知道那个疯女人的事儿。李女士也没隐瞒，说大约在1年前704住着的女人经常来找她，说她女儿跑跑跳跳的声音太大了，就因为这事儿自己是没少跟人家赔礼道歉呐。但是女人似乎对声音特别的敏感，他们都已经很小心了，女人还是不满意，每天就像发疯一样叫嚣着，而她发疯的举动又惹怒了楼下604的男人。这天对方实在忍无可忍，拎着一把斧头就找了过来。就这样，疯女人被男人给杀了。不过临死前，她一直在敲墙求救，可是小区的人都以为是平常的噪音呢，也就没有人在意。疯女人死后，604的男人也消失了，警察到现场也没有找到他的人影。李女士表示，小区里的人怕影响房价，都不谋而合的选择了忘掉这段过往。周英听到这儿，想着每天楼上都特别的吵，就想知道现在704住的是什么人。李女士告诉他说，704后来一直空着，到现在也没有人住。这让周英更疑惑了，难道是鬼魂在作祟吗？于是他就给季恩打去了电话，让他帮忙查查704男人的消息。隔天一早，季恩就带来了消息，说他找到了当年警局查到的资料，通过监控录像显示，那个男人并没有离开过小区，也就是说他现在很有可能还在小区里呢。这就和周希的情况是一样的。季恩表示，现在就需要想一想，小区里有没有什么地方可以轻松藏起一个人而不被发现呢？这时候周英灵机一动，他还真知道一个地方，那就是小区地下仓库，听说那里是常年被锁起来的，而且里边还传出一股恶臭。心动不如行动啊，于是俩人砸开了门锁，走进了堆满杂物的仓库。仓库里边岔路比较多，他们决定分头行动。季恩运气比较好，没走多远就找到了一个房间，他拿着录像机准备录下点证据。刚开始他也没太在意，下一秒一具尸体突然出现在他的镜头里，吓得季恩是嗷嗷一嗓子。镇定下来后仔细辨认，发现这就是之前杀人的704男人。而另一边的周英走了半天啥也没发现，就寻思找季恩会合。看到对方身影的时候，刚想往前走，耳边就传来一阵刺耳的噪音。噪音过后，他发现了不对劲儿，季恩明显变得很不正常啊。周英小心翼翼地向后退，想悄悄地离开。
不想季恩一个瞬移来到身后，一把将他扑倒在地，死死地掐住了他的脖子。周英是拼命的挣扎呀，眼看就要被掐死了。他捡到一块石头，一把削在了季恩的脑袋上，才终于逃过一劫呀。最后他被路过的人救了上来，可等他再回到这里，警察已经来了。周英看到季恩的尸体是心痛不已呀，他并不想伤害这个善良的男孩。等警察走后，他又一个人来到了仓库，直觉告诉他这个仓库一定藏着不为人知的秘密。果然，周英通过长长的走廊来到一个堆满杂物的房间，他在这里看到了妹妹的录像机。录像机已经被摔坏了，但是它可以连接到妹妹手机里的，所以里面的内容还是可以看到的。视频里，妹妹被噪音困扰不已，拿着录像机来到了楼上，想录下别人扰民的证据。她来到了804房间，房间的门并没有锁，妹妹悄无声息地走了进去。只见屋子里放了不少的震楼器，还有不同型号的音响。而在屋子的最里面，一个女人正在和别人说话呢。对面是谁？周希没有看到，只听到女人说话的声音，说如果她再嫌你吵，我就像之前一样把她杀死就好了。这话把周希吓够呛啊，转身就想跑，可惜已经来不及了，他被发现了。周英这才明白，最后的凶手竟然是804的李女士。他刚看完视频，就听到了妹妹的说话声，顺着声音走过去，他找到了被绑着的周希，幸好人还活着。周英是扶起妹妹就想走，没想到刚出门就看到了李女士。原来她知道自己要暴露了，所以赶过来杀人灭口。周英怕护不住妹妹呀，于是赶紧关上了门，把妹妹藏了起来。他打算一个人面对危险。赶过来了李女士很奇怪，说我明明已经把录像机砸坏了，你是怎么看到真相的呢？直到此刻，他再也不藏着掖着了，直接说出了事情的全部真相。原来他当时怕女儿吵到楼下的女人，怕她又上来发疯，所以就让女儿去楼下玩。就这样，女儿在小区门口被撞死了，所以他恨透了那个发疯的女人。在他被604的男人砍伤以后，他顺便给他来了个痛快的。现在周英知道了一切，李女士肯定是不会放过他的，俩人就打在了一起。然而周英并不是对手，他被李女士压在了身下，眼看着斧子就要朝他砸下来了，天花板传来了诡异的磨牙声。原来704的疯女人变成了阿飘，来找李女士报仇了。周英趁着这个功夫急忙爬起来跑掉了。然而就在他关门的一瞬间，李女士用一只脚抵在了门边，想让他救自己一命。可是周英并没有理会，他强行关上了铁门，把一人一鬼关在了对面。不用想也知道李女士肯定是凶多吉少了。而他自己则是找到了受伤的妹妹，扶着她离开了仓库。然而周英并不知道，他的妹妹早就已经死了，此时他看到的也只是鬼魂而已。就这样，很久以后，他们楼上来了新的住户，新住户并不知道这里曾经发生的事儿，一切又重新开始了。到这儿呢，故事就结束了。